全怪小新捣乱，害得大家在森林里迷路。呆神给正南吓哭了，风间赶紧哄着大家继续寻找出去的路。小新这时候上来懂事的劲儿了，他才想起来小绿讲过，迷路就要老老实实待在原地。风间有小新这样的朋友就是他的劫难，明明就是小新非得要当男子汉，一直无脑往前冲。只要朋友们拒绝，小新就吹捧风间，花言巧语的给风间哄得直蒙圈。当大家揭穿他，小新又把责任推到风间身上，风间没办法，只好独自生闷气。他刚要老实待在原地等待救援的时候，小新又担心没人发现大家丢失，这小嘎豆子又给正南吓唬住了。小新总是干啥不行，添乱第一名。小新想要生火点狼烟，大家没有火，那就找个信鸽去报信，没有信鸽就给风间拴在风筝上去报信。风间终于忍不住了，他用上美伢的大招转动小新脑瓜子。咱说难怪美伢总是暴躁，有小新这样的不安静又添乱的，谁都能暴躁起来。风间终于找回场子了，他带着大家重新寻找希望之路。小新这小嘎豆子还不老实呢，还依旧把锅甩给风间。大家谁都不知道，小绿他们找这几个不省心的小灯，已经在森林里找了好半天了。小绿都对小新疲惫了。这边风间他们走到了分岔路，还没等大家决定走哪条路，小新眼尖的看到了小房子。大家跑过去仔细一看，这不就是公交车站吗？可惜公交车已经停用了。小新好不容易脑瓜子清醒一点，只要有公交车就有人住在附近。小嘎豆子们也分开寻找人家了。幸运之神再次光顾小新，这小嘎豆子找到了人家，可不管大家怎么喊就是没人。小新使出洪荒之力才把大门打开，就是里面还是没有人。呆神和小新都发现了，只不过呆神发现的是走失神器公用电话，小新就开心自己发现了小熊饼干。呆神情绪稳定，他不管小新走神了，就算兜里没零钱也能打紧急电话。在小新要打电话的时候，呆神又发现难题了，他们的是粉红色电话，这样的电话不能打紧急电话。幸运之神降临了，又好像没降临。呆神要把风间喊回来，只留小新自己在原地。小新突然想起来自己兜里还有零钱呢。呆神找到风间了，风间突然想起来小新有零钱。大家去找小新的时候，小新这小嘎豆子打完电话了，他谁都没联系上，打回美伢家也没人接。幸运之神重新降临了，小新兜里还剩10块。风间想要解决的时候，小新非不给，这下子10块钱掉到缝隙里了。小新果然吃啥不剩，干啥不行。在正南绝望的时候，柜台后面冒出了个老登，小新他们吓坏了。原来这个老登耳朵听不清，幸亏有人在了，园长才能找到这群丢失的小鬼。小新突然有什么事儿忘记了，原来他告诉美伢自己迷路了，虽然得救，但美伢不知道啊。美伢被吓得小心脏扑通扑通的。